乡亲啊，继续来看这个立委高嘉瑜，和伊的前男朋友林炳初甲拍。这个案件今仔日开审理庭，高嘉瑜是以证人的身份来出庭。伊要去法院进前，面对着镜头，伊讲，就算协助作证，会阁受到痛苦的回忆，是第二届的伤害。但是因为家己毋是唯一的受害者，而且嘛惊未来有阁较侪人来受害，所以伊愿意出庭来作证。高嘉瑜嘛讲，林炳初到即摆也毋认错，希望法官会当甲判上当的刑度。最重的刑度，然后让他得到应有的罪行。面对镜头，立委高嘉瑜想到前男朋友林炳初恶行，也是希望法院判伊上当刑度。我只是一个受害者之一，那更多的人其实也需要我来帮他们在这场诉讼里面。去发生。现在他还不肯面对错误，然后还持续的在说谎。讲到激动的所在，家己嘛后甜，认为受害者毋拿家己一个，痛骂前男朋友林炳初真够讲白贼，而且到今拢毋认错。这么多的影片资料，但是他都还不愿意去承认，那我觉得。恶性真的非常重大。高嘉瑜头一摆以证人的身份亲身出庭，即摆无声称假离讯问，嘛就是讲爱伫法庭和林炳初面对面相问。林炳初目前方因登记案嘛做精神鉴定，结果也袂出来。针对方起诉的8大罪状，伊敢若肯承认伤害和强制罪。我想，我们今天当然也会诘问高嘉瑜立委，也有助于厘清整个案件发生的真实状况以及事实的脉络。林炳初一审新北地院羁押到今，前后已经超过7个月。虽然已经积极申请交保，不过拢互驳回。而且法院即摆除了立委高嘉瑜，嘛找林炳初的2位女秘书，希望了解事实，倒出真相，才会当互法律制裁该制裁的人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乃瑜，要教给大家2个任务。第一个，华视新闻的脸书专页，你按赞了吗？还有华视新闻的 YouTube 频道，赶紧订阅起来，还要记得按赞，开启小铃铛哦。